就一碗打那种啊，这家吃的，一会儿咋回事啊？不看啦，排那么久的队，哦，哇，这讲大话，我要不说咱好吗？开回去不用开的，不用开的。不要喊，不要喊。那不要堵了通道。前一秒我扯过来看他那睡觉，下一秒我把油给那边解释再扯过来，我看他头发把分儿就下来了。那个不就大金嘛，他说下来了。注意。往前走，往前走，不必还是往前走。看不到前面了，前面有位置，前面有空位。你靠呀！靠呀！起来。